你的户口本是在你爸妈那儿，还是在你这儿、啊？在我这儿，买公寓的时候迁过来了。哦，过来一下。嗯嗯、来，<laughs> 今天。 我想当着外婆的面问你一句话。你问。我想跟你先注册结婚，然后过后再补办订婚仪式和结婚仪式，你怎么想？预约好时间了。 还没商量好啊！你你今天就想注册？嗯，是不是太快了？啊，我的意思是我们刚刚才取消订婚，我，不知道怎么和我爸妈说。因为我马上就要出差了，我怕这期间会发生什么意外。 我指的是类似于取消订婚仪式的这种意外。嗯，你让我想想，我想想。 许下的诗，每一笔都是你的名字。再重来一次，也会记得爱你这件事。如果说几百个世纪出现。 熟悉的眼，已是曾泪流的从前，也不会改变。 时间紧迫，他还在考虑呢。<laughs> 小林呐、啊，你也是太急躁了，多大岁数了啊？你还怕过了今天，我那个外孙媳妇儿就跑了呀？<laughs> 我不急，他急。<laughs> 小区门禁还有大门钥匙，户口簿在卧室第二个抽屉。好嘞，下午见啊。相遇、嗯嗯嗯、那天，定格时间，是你。 微笑的眼，让喧嚣世界哦，oh, 我就穿这样去、啊。哦，oh, 我已经让，他们把你的衣服送过来了。